哦，是哪个男主播啊？耳朵又有关系了。欢迎姐姐。奶糖被打的说不出这声了，奶糖直接不说话了。你看过了许多美景，你看过了许多美女，你迷失在地图上每一道短暂的光阴，你品尝了夜的巴黎，你踏过下雪的北京，你收集书本里每一句你最爱的真理，却说不出你爱我的原因，却说不出你欣赏我哪一种表情，你却说不出在什么场合我曾让你动心，说不出离开的原因。